期呢，这是最后一节课了。这学期学的这个，作业呢也比较多哈。作业比较多，几乎每一节课都会有一个作业。交作业的呢，老师呢也特别多啊。你像咱们最后这一节课，也就上节课啊，上节课咱们画了这个，一个秋景的这个山水小品。这个山水小品呢，就是，比较具有装饰性啊，具有装饰性，有好多老师画的还真的不错的。你看哈，我现在就是我的这个，看到了有张老师、张林老师交了作业，李丽霞老师，李苏琴老师、杨琼珍老师，还有咱们那个班长啊，还这个班长进步太大了，让我看到他的画以后，我也大吃一惊啊，特别进步非常大。大踏步的，进步，还有于老师啊，龚老师，这都是交作业啊，我印象比较深啊，还有这个陈宁娟老师，赵迎秋老师，李素琴老师，徐峥嵘，周老师，龚老师，李建军老师，乔桂华老师，哎呀。这么多老师哈，特别是就最后这张作业，好像是大部分老师都掌握住这个方法了，因为咱们这学期学的这个，山水啊，就是可以说是青绿山水画吧，有现代的，有古代的，现代的比较居多。我为什么这学期呢，把这个现代的就是山水画呢，就给大家讲一讲呢？就是因为我们大家，临摹古画临摹的比较多。可能这个用笔用墨呢，包括用色呢，都比较拘谨。那所以带领大家呢，让大家去就是在这个山水画上呢，稍微有些这个突破吧。有些突破。所以说呢，想让大家呢，就是在这个山水画上呢，就是有所就是进展啊。特别是咱们这个行里面的展览。那我们大家呢，在画的时候呢，就是尽量的，就是发挥自己的特色，啊，发挥自己特色，不一定非得都是那种，勾皴擦染是吧？点，啊，你像咱们最后这节课这个，山水画、山水小品，就非常的具有装饰性哈。我这节课呢，咱也不讲新课了哈，最后一节课了，咱们就做个总结吧。总结总结，咱们那个这学期就是这学期学的这个。作业哈，里边都有一些这个需要注意的，我把它总结一下，好不好？咱们先说上一节课了哈。上节课的重点呢，实际上是两个哈，一个是后面那个用墨画出来的这个，你说是树啊，树丛，就是很远很远的树。一个是近处树，我们先说近处树。近处树呢，这个树形啊是要注意。它是用这个，先用藤黄，啊，先用藤黄，把这个盘子给洗一洗。用藤黄笔上稍微加一点这个，白色，白色也不要加的太多。有时候这个画儿哈，他画的时候是比较随意一点儿时候为好一些，尤其是那个外形、外轮廓，交代的太清楚的话，就是容易显得比较呆板。你看我现在用这个藤黄先，如果你要是直接用藤黄去画嘛，这个藤黄颜色呢太较了，所以这个藤黄颜色呢一般都是稍微。如果你用的面积比较大，建议还是夹杂点其他颜色。我现在夹杂点这个白色，你看，往里面一加白色，它立马就什么呀？就柔和了，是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再加点什么呀？朱标也行。那个什么赭石也行，就这样去。然后我现在，其实这个笔啊是，你看我基本上这个笔里面颜色呢比较饱满，
然后我画的时候呢，会你看大面积的，你看大面的去点它，你要点这个外形，你就不要太那么太规矩哈，甚至有时候歪歪的也更好看啊，歪歪的更好看，你看都可以去点它嘛。点到这种程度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往里头加颜色，比如我们可以加点什么呀，朱标，往这藤黄里面加朱标啊，纯用朱标，朱标如果纯用朱标也不行，它也是太艳了，是吧？你看我就往这里边啊，这块可以弄亮一点，暖一点，甚至我再让跳一点朱标，让它跳跳啊，朱标可以跳一下，你看这个跳的颜色不要太多，你看这样去，这样有几点比较跳跃了，你看点点它嘛，对吧？点完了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干什么？这边呢，我们用这半边，我用冷色，我用什么呢？我用点这个什么呀？头绿，头绿啊，头绿，再往里边加一点藤黄。你看哈，这个颜色就也是往里头点，可能这个时候你看着点的不清楚是吧？我们再用点头绿。纯一点的头绿，先开始用点加点里面有点颜色的头绿啊，你不能一下子先开始都去给它弄那么啊，然后我可以再加点白色，不要让它太跳，就柔和一下。你看这样这棵树里面颜色有黄的，有发红黄一点，有发绿色的，就这样一来呢，这个树呢就会颜色呢，就是秋天呢，就是有时候就是秋天的树没有完全变这个变颜色是吧，甚至它们都揉在一起了，对吧？揉在一起，那这个时候你要是画树干的时候先画这个色块啊，等它将干未干的时候你再去画这个什么呀树干。画树干的时候呢，要掌握住什么呢？速度快，要干，尽可能要有干笔再进去，笔里面最好是不要有水。就是干墨吧，干墨进去，墨呢稍微让它重一点，干一点，墨呢让它干一点重一点，就我把笔里面水基本上都挤完了，然后我笔头呢来那么浓墨啊，浓墨，干，干干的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就可以去，速度快啊，速度快，速度快，速度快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让它尽可能的能出现点这个飞白啊，这个是应该画之前应该让它再干干，就再让它吸收一会儿。我们大家知道哈，我们这个宣纸啊，它是吸水性特别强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大家就是让它尽可能的。哎，你看它这样就会，这样就效果非常有意思哈、啊。不能每个都是那么重的这个笔画，这样呢就显得也有点死板是吧？你看我现在，哎，你看这边就稍微虚一点，啊，有了笔重，有了笔虚，有了粗一点，有了细一点，这边我也可以速度快一点。好了啊，你看咱们这个纸啊是吸水，那么你涂上颜色以后呢，它立马它先吸住这个第一遍的颜色，然后呢你再涂第二遍颜色，你再稍等它稍微的吸收一会儿，然后再去上第二遍颜色，然后再上第三遍颜色，它又吸收了一会儿，这样呢你看你这个树就比较是吧。这是咱们那个第一节课，就不是就上一节课啊，画这个树了，这个比较要注意的这个问题哈，你可以往下再画一点，你看这样。还有这个咱们这个上节课要注意的是。